这是一个只存在小小人的迷你世界，几厘米的身高却拥有着大大的能量。动物们则成了店铺的商家，在这里，假如你受到这些店家的足够喜欢，仅凭一张脸，他们就会免费的疯狂投喂你，然后你就可以白嫖到2大箩筐的商品。这位长着包子脸十分受欢迎的小姑娘名叫玉子，因为可爱的脸蛋和善良的心肠，使得她在小镇上拥有着超高的人气。但她实际的住处却是在远离城镇之外深山中的一栋小树屋里面。这位在前面开路的小姑娘，则是她同居的一位小伙伴，名叫白明。每次购完物回家后，他们都要穿过一片很长的草地，才能到达自己的小木屋中。这次忙活了大半天买回来的柜子，却因太大进不了房门，只能搁置在了外面。正当玉子还在埋头抱怨时，一只蚂蚱在外面敲起了窗。这是专门送报纸的号外蚂蚱。这时一条新闻吸引了白明的注意，原来是十分罕见的西洋鸢又出现了。传说只要在黎明时分看见它，就能实现自己的一个愿望。带着心中的那份憧憬，白明早早就备好了行李，准备立马去山上见识那只传说中的鸟。饭都没吃的两人说走就走。越过高高的斜坡之后，这时2只大甲虫出现在他们面前。于是在夕阳的余晖下，两人一边吃着玉子打包带来的蔬菜汤，一边驾着甲虫往山上行进。等到圆月升起之时，他们才终于赶到了山顶。谢过大甲虫，穿过一片草丛之后，呈现在他们眼前的是与群山交接的湛蓝星空。包里带来的一颗花生，就是2人今晚的夜宵。然而他们一直等到将近黎明时分，却依旧没等到西洋鸢的到来。正当乐观的2位小家伙准备吃完最后的食物，下次再来的时候，一个黑影遮住了他们。一只巨大的鸟突然出现在他们身后，原来是被玉子做的蔬菜汤所吸引。喝过菜汤之后，只见大鸟张开双翼，用力地扇动着翅膀，将玉子和白明吹飞了起来，然后立马接住他们。这也就是他们期盼已久的西洋鸢。越过一座座山峰之后，西洋鸢载着他们朝黎明的光芒追去。此时他们也才明白，原来西洋鸢并不能给人们实现所谓的愿望，但是它却可以指引着他们由黑暗通往光明的正确方向。1年1度的歌姬选拔比赛上，尽魄力同时投出了2个名额，一位是位居票手的实力派游吟诗人，而另一位则是常年居住在深山中，直接被小镇居民内定的一位普通小姑娘。2位歌姬将在明天的收获季上进行演唱。宣告结束后，一时间玉子弟就成为了全场的焦点，这可把台上的正牌小歌姬给气坏了。然而有人悲伤，却还有人发愁。玉子弟怎么也想不到，没参选的自己竟也被选为了歌姬，但身边的白明却深知其原因。因为小玉子弟每次在打扫卫生或泡澡的时候，总会不由得唱歌，美妙的音色总能吸引一大批人前来屋外围观。正当玉子弟还在祈求着上面弄错了时，一个高傲的声音突然传来：原来是另一名赌气的小歌姬康居，他一上来就警告玉子弟，别在明天收获季的演唱中拖他后腿。没想到玉子弟竟想把名额推辞掉，因为他实在是不擅长在别人面前唱歌。而身旁的白明也没有多说什么，作为朋友，他知道玉子弟的难堪，为了让其放松心情，他带着玉子弟来到了镇外的一棵大树之上，在这里可以清楚看见上空的父丧神。白明讲道，很久以前的收获季本来是用来赞颂父丧神而创立的，而随着时间的流逝，人们逐渐遗忘了上空的这些百年器具。即便如此，每年收获季当天，父丧神们还是会前来围观歌姬的演唱。了解到这一层含义后，玉子弟也才明白过来，原来自己的歌声不仅能带给人们欢快，更是这些远在天边父丧神的一份执念。思考片刻后，他又重新做出了决定。但是在第2天离演唱快要开始的时候，歌姬康居却突然感冒了。原来是小傲娇昨晚披着浴巾练习了2个小时导致的。正当他还死要面子的装作一副没事的样子时，玉子弟却递给他一份润喉的梨子果酱。不知不觉，康居也在这份暖心的梨子酱中开始慢慢接受了这位他瞧不起的小歌姬。就这样，一场由康居的竖琴配中音，再加上玉子弟的完美高音的演唱会，也就此拉开了帷幕。鸾音凤唱的乐曲使得街边的游客都停下了脚步，上空的父丧神们也变得欢快了起来。不一会，街边所有的器具顿时都化成了父丧神，在悠缓的旋律中翩翩起了舞。因为在这一刻，他们才感受到了自己被赋予的意义。完美的演出完后，走在街上的玉子弟又被热情的店家所围住，因为在这片小地方上，小玉子还是当地妥妥的美食家。指导完所有店家的食品之后，他和白明也总算迎来了静谧的傍晚时光。在这个快节奏的城镇中，他们和即将打烊的市场一起享受着金色的夕阳和微微的海风，然后听着渔夫悠长的船歌，将最惬意的时光定格了在这美好的瞬间。女孩敲响手下的圆鼓，只见3只古龙立马活了过来，他们将担任房屋的建设工作，一切都还得从屋内的一包火药开始说起。这天刚从市场购完物回来的2小只，正当他们快到家门前时，此时家中的火药正被折射的一束光线所点燃。只见窗外突然冒出一股浓烟，不一会
两人只能请来他们万能的好朋友千来修理毁坏的房屋，但千告诉他们修理的时间需要整整2天，所以就意味着今晚两人没有地方可住。这时白明提议出去野营，没其他办法的玉子弟也只能答应，而拥有流浪经历的白明则显得十分自信。两人骑着大甲虫来到一棵橘树下面，因为矮小又繁茂的橘树能够更好的遮风挡雨。正当白明还在思考怎样布局时，旁边的玉子弟已经开始偷吃了起来。白明跑来向树上的虫子借了一些柿子叶，背回橘树下面，然后在每片叶子上做好标记，将记号打好孔之后，再用狗尾巴草的茎穿过每一个洞。一个结实的小帐篷就做好了，最后外面两边再用绳子绑住石头固定好，就完工了。等玉子弟刚从外边打完水回来，还在抱怨没有厨房时，却发现万能的白明已经将做饭的灶台也搭建好了，这可把玉子弟给崇拜坏了。主外的事情干完后，接下来就是主内的玉子弟大展身手的时候了。白明依旧是负责力气活，将白米砸碎，毕竟小小只的身体吃不下这么大颗的米饭。经过玉子弟1个小时的忙碌后，一桌香喷喷的饭菜就做好了。连干几晚的两人直接饱餐一顿。夜晚，白明将不想动的玉子弟从帐篷了拖了出来，因为今夜他们上空的屋顶不再是木头了，而是闪耀着的湛蓝星空。徐徐的晚风吹过他们的发梢，当然也吹到了头上的大橘子。度过一个难忘的夜晚，回到家后，小芊芊已经将房屋修理好了。为了保持前门的神秘感，芊带着他们从后门而进。除了利用树洞的条件加固了原有的结构外，芊还额外造出了一间四面透光的天然露天室。接下来就是他引以为傲的前门装饰了。此时，另外两人总有一股不祥的预感。玄関、あばら骨を大胆に使ってみました。かっこいいだろう。果然是很帅，不愧是万能的魔改之王小芊芊的风格呀。表面上这只是一个普通的玻璃球，而实际上它却是骨架上的一颗心脏。只要将它装入骨架的中心位置，然后和特制的玻璃喇叭用弦连接起来，接下来只需要一吹，骨头就能按照指示动起来。这就是小芊芊所研究的生命实验，所以他们现在所在的龟壳里面都是通过这些生命灯泡所驱动的，当然也包括白明刚才差点钓上来的巨型古鱼。不过芊解释到，这古鱼的驱动方式还更加先进，这家伙身上的玻璃球是通过在别的生物上装一个子机，从而获取该生物的心跳才让它活动的，也就是所谓的无线驱动。芊说到自己把子机装在了池塘里的一条鱼身上，然而话音刚落，白明就被古鱼顶到了水里，把白明救上来后才发现子机竟从他嘴里吐了出来。回想起来，原来是自己吃了钓上来的鱼，吞掉了鱼里面的子机，所以古鱼扑向他也是理所应当的。第二天，他们也收到了小芊芊的道歉礼，是冷藏好的2条大肥鱼。处理完后，白明依旧是像往常一样，定期的去做自己的维修工作。同伙是一位让自己叫他师傅，但又不教他东西的黄鼠狼大叔。今天的工作是维修镇上的大风车，因为坏掉的零件是里面的制动轮，所以只能让身形小巧的白明进去修理。正当黄师傅还在考虑里面又高又窄的危险结构是否让白明上去时，没想到身旁的白明已经换好工装准备上去了。大丈夫か？なんとかなるだろう。とりあえず足場組むか。在师徒的齐心配合下，两人很快就完成了修理工作。此时天上也开始下起了大雨。正当白明也准备收工下去时，包中的锤子突然掉落在没扎稳的手脚架上。听到动静的黄师傅也立马往风车那里赶去。虽然白明抓住了安全绳，但是单手的力量并不足以撑很久，外面着急赶来的师傅也没法进去。终于没有力气的白明还是松开了手。千钧一发之际，怪我はねえか、白梅。幸好破窗而入的师傅及时接住了小白明，看着为了救自己把鞋弄坏了的师傅，一股自责突然涌入了白明的心中，而这一切也被师傅看在了眼里。只见他脱掉自己的拖鞋交到白明手中，それ直してきてくれ。給料は明日まとめてな。因为他知道这样就能缓解下小白明的自责了。望着师傅高大的背影，白明抱着拖鞋落寞地走在了回家的路上，却不知道原来家中还有正担心着他的玉子弟。看着还在惦记着修鞋的白明，生气的玉子弟直接将他推进了浴室，命令他不洗完的话就不准出来。温柔其实无处不在的围在我们身边，或许是一个转杯的小动作，或许是一次不经意的摸头，也或许是一直以来的长久陪伴。为了加入当地最大的建筑工工会，小女孩每天起早贪黑，跟着自己的师傅来到工地上免费打杂。小小只的她需要磨着比自己身形还大的工具，但她却从没有过怨言。平时闲下来的时候，她就会拿出自己的小本本，默默地在旁边学习着。
而进会的最大挑战就是要经过眼前这位白毛的同意，因为他就是指挥全场工程的会长西风。虽然白明之前也有找过会长申请入会，但面对这个天不怕地不怕的毛头小子，会长却直接拒绝了他。然而这并没有让白明气馁。这天他带着自己连夜做出来的方案找到会长，本想为填补充他的墙体提一点建议时，却被会长一眼看穿了自己的状态。おい、いつ作った？夜に。寝不足で現場に近づくな。正当身旁的喵子副会长还想帮白明实现方案时，却遭到白明的拒绝，因为他知道工程在施工的时候不能少了会长和副会长的指挥，所以不能为了他而影响工程的进度。和师傅打完招呼之后，他果然乖乖的听取会长的话，回家补觉了。第二天来到工地上，白明依旧是干劲满满的帮自己师傅磨着工具。正在这时，会长突然走到他身边，拿出自己的凿子让白明也帮他打磨一下。在众目睽睽的注视下，白明却拒绝了会长的请求。他解释道，师傅是因为信任自己，才会将他视为生命的工具给自己打磨，而现在的自己还没得到会长的信任，所以他也不敢断然的给他打磨工具。正当众人还在为小白明捏一把汗时，会長却讲道，明日から作業着で来い。原来刚才只是会长对白明的测试，因为这一次在和这个天不怕地不怕的毛头小子讲话时，让他彻底的对其刮目相看了。虽然接下来的这番话对白明有一点点小误解。そうだ、白明。羽織も作ってもらえよ。お前にも嫁さんいただろう。私は女だぞ。此时空气都安静下来了。次日正式投入工作的白明，很快就和大伙融入了一起。玉子弟也来到工地上，帮着会长夫人一起做饭。这时填补墙体的巨石却因常年磨损碎裂了。为了重新开采一块巨石，会长也只能停下来思考方案。这时白明走上前去提出自己的想法，用淬火强行制造出裂痕的方法来开采巨石。得到会长的认可之后，众人说干就干。一切准备工作做好之后，只见会长从白明手中接过他磨好的凿子，在所有人的注视下，对准着巨石的裂缝，直接一锤定音。就这样，原本还要拖几天的工程，在白明和众人的努力下，和傍晚的夕阳一样完美的落下了帷幕。这是一个人均身高只有9厘米的迷你世界，但是小不点们所吃的食物却是正常世界大小的比例，所以就算是一颗很小的米粒，对于他们来说都得用工具将其捣碎，才可正常食用。然而在野外走动的他们更加危险，一不小心就有可能遇见比自己大几倍甚至几十倍的大家伙。这天两位小不点照常来山林中摘采野菜，却不知道自己已经闯进了当地的猛禽头子奥罗西的地盘。正当他们开心的摘采完准备满载而归时，一阵低沉的叫声突然响起，抬头往上一看，一只张开巨大双翼的奥罗西正用尖锐的眼神凝视着他们。吓坏了的玉子弟直接晕倒过去，跌落至山崖下面。白明赶紧下去查看情况，此时的奥罗西也并没有纠缠他们。白明赶紧丢下东西来到玉子弟面前，所幸玉子弟并没有大碍，只是脚部受了伤，暂时走不了路，也幸好没有上升负荷的设定，白明才安全地将玉子弟背到一个山洞里面。行动不便的两人只能选择今晚留在这里安顿好玉子弟后，白明还是决定返回去将落下的东西带回来。此时外面夕阳也即将落下，一颗果子突然从满满的背篓中掉了下来。正当白明还想去捡起来时，一股强大的压迫感再次袭来。原来巨大的奥罗西就在自己身边，本还想拿起刀搏斗的白明，却被奥罗西的一个回头所震慑住。只见他突然凑到白明面前，第一次近距离面对这种庞然巨物，白明也只能颤抖地拿着刀准备反抗着，却不想奥罗西只是盯上了旁边背篓里掉出来的肉块。得知白明愿意给肉他之后，奥罗西抓起肉块就飞了出去，只留下了吓坏在原地的小白明。回到山洞后，白明第一时间就抱向玉子弟。即使平时表现得再怎么坚强，但遇到困难，她也是一个需要得到别人安慰的女孩子呀。得知白明的遭遇后，玉子弟也是后怕的担心不得了。不过总归现在都是好好的。平静下来后的两人在山洞中架锅做起了饭。正当吃完饭的两人还在闲聊时，洞外又传来奥罗西的叫声。这次不放心白明一人出去的玉子弟也决定一起出去。但等两人来到洞口时，却发现奥罗西并没有敌意，而且身边还多出了好多水果。原来这是大家伙给小不点们带来的肉块回礼。但这一波无声的谢礼，对小不点们来说就是最好的安慰与惊喜了。这是一家由鸵鸟蛋做成的奇怪理发店，而里面的托尼却是一位佛性皆客的酒鬼。即使面对主动送上门来的顾客，今朝食べたお団子が硬かったから、今日は休みだよ。这天前来山中摘采树莓的白明，恰巧碰见了这间神奇的小蛋房。正当他在疑惑是个什么东东时，いらっしゃい。誰だ？
托尼姐姐恰好出现在他面前，介绍完自己的理发店后，面对白明的一脸质疑，托尼依旧是一副你爱信不信的态度。但当白明说到他想剪头发时，托尼这次竟奇迹般的答应了。带着白明来到蛋内后，里面陈列着的都是托尼的理发用具和私人物品。虽然身为修理工的白明很想弄清楚为什么这个蛋不会倒下来，但立马被托尼打断话题，并问到白明想剪什么发型。没想到白明却随口说了句随便，这可激发了托尼姐姐躁动的内心。じゃあもう期間ね。カミソリ準備する。すまん。やっぱり注文する。即使在托尼极力恳求他剪莫西干的诱惑下，冷静下来的白明思考再三后，还是决定剪个短发，因为他说这样看起来也显得很可爱。あらまあ、やだよ、この子は。褒めても何も出ないよ。这又把短发的托尼给高兴坏了。得到了托尼姐姐的小糖糖奖励后，理发也就正式开始了。虽然没有怂恿到白明剪莫西干发型，但拥有强烈莫西干执念的托尼，又不停地安利白明的室友玉子弟前来这儿也做个莫西干。就连白明稍稍的夸下他工作认真，他也会。じゃだ？ちょっと待ってて。やっぱりモヒカンの準備する。不知过了多久，直到一句轻声的莫西干在白明的耳旁响起。醒来时，发现自己已经成了男孩指的清爽短发，他也开始对这个奇怪的托尼刮目相看了。两人相谈甚欢后，托尼才终于肯告诉了白明关于蛋屋为什么不会倒的原因，是因为他在蛋的底部安下了一颗螺丝钉。于是第二天，白明就向好朋友康居安利了这家奇特的理发店，但是今天的托尼却直接拒绝了。这次的原因是他自制的柠檬酒失败了，所以他十分没有干劲，这可把傲娇的康居给气坏了。幸好身旁的玉子弟尝了酒之后，一下子就道出了失败的原因，并还说到可以教他重新做一份，这让低沉的托尼又期待了起来。于是众人说做就做，为了自己的理发愿望，康居也是显得干劲满满。在玉子弟的指挥下，没一会一大瓶的柠檬酒就完工了。最终本着喝酒不剪头，剪头不喝酒的理念，托尼还是给康居编织了一个漂亮的小仙女发型。参天的古树上，一夜之间突然搬来了许多居民。面对这一扇扇多出来的房门，古树上的原住居民白明和玉子弟也很是疑惑，所以为了一探究竟，他们打开第一扇门后，里面住着一大堆的小可爱。敲响第二扇门之后，一只和善的小鸟从房里面探了出来。然而这不是最夸张的，因为接下来的他们居然还遇到了一家西餐厅。直到他们敲响了第4户邻居，才遇到了一只能够正常交流的小甲虫，扎着一个粉色蝴蝶结，一看就是可爱的小姑娘。面对白明和玉子弟的问话，小甲虫有如看见包租公包租婆一样，胆怯地回答着问题。私、上京してきたばかりで、街の決まりとかわからなくって。原来他是把这里当成了城市，本以为自己不会受到待见，却没想到白明和玉子弟却十分的欢迎他。告别小甲虫后，两人又遇到了小麻烦，原来是回家的梯子断掉了。毫不在乎的白明直接跳了下去，正当他还想讓玉子弟跳下来接住他时，但是胆小的玉子弟根本不敢跳。于是白明决定回去找工具前来修理，玉子弟也只能留在原地等待着。ジュースいかがでやんすか？这时一只卖饮料的小飞鼠出现在他面前，于是在小飞鼠的帮助下，玉子弟也顺利的下来和白明会合了。这天小甲虫突然上门来到玉子弟家，原来是有事相求他们。作为一只乡下小土虫妞，她的梦想是能够享受城市中高档房屋的生活，所以第一步就是想往家中购置好看的家具。为了满足小甲虫的愿望，白明和玉子弟带他来到了城镇中心购物。他们来到了一家家具店里，按照小甲虫所说的城市风格，店主给他们推荐了几款家具。虽然在白明看来这些东西对小甲虫来说并不实用，但是被虚荣冲昏了头脑的小甲虫还是执意买下来了。回到家中，按照他的意思摆放好后，看着十分开心的小甲虫，白明和玉子弟也就没再多说什么。但是自从那次告别之后，小甲虫就一直很久没来他们家了。于是十分担心出事的两人来到小甲虫家，敲了半天发现没反应后的白明赶紧打开了房门，却发现小甲虫已经一动不动躺平了。走过去才发现他只是饿得动不了了。玉子弟赶紧找来食物后，才从小甲虫嘴中得知，原来是因为柜子把手断掉，导致食物拿不出来，然后椅子过高，导致自己飞上去不小心撞到天花板，睡在新买的床上也经常做噩梦。于是小甲虫也再次向白明发出请求，在他们的帮助下又换回了原来的家具。因为这一刻他才终于明白了，原来虚荣的生活并不能够给自己带来快乐，因为快乐的生活往往是始于当下的。生活在一个动物当家做主的世界是种什么样的体验？在这里，猩猩成了打酱油的，蚂蚱是送报纸的，青蛙变身为主持人，黄鼠狼居然不偷东西，改行当修理工。野外口渴了的话，还能遇见卖饮料的小飞鼠。在一个瓢泼大雨的天气里，一只小兔子正搭建着自己的帐篷，
正当他还在思考着晚上是吃胡萝卜还是白萝卜时，附近小树屋里突然出来2个小女孩，邀请他进去躲雨。原来小兔子是一位旅行摄影师，走遍天南海北的他拍摄了各色各样的照片，但他却从不拍摄正面照，因为他认为这样的摄影才更显得自然。本想留在这多拍一些照片，但是突如其来的暴雨却打断了他的计划。这时白明提议到，如果兔子不介意的话，可以拍他们小2口。只见玉子弟也扎起了平时的长发，化身为一副贤妻良母的模样，亲近自然的状态让小兔子顿时来了兴致。可当要拍摄的时候，镜头强迫症的玉子弟总是忍不住瞟过来。目線どうも。いい。显然不能达到兔子想要的效果。正当这时，一个身穿蓝色便服的帅哥出现在了他们面前，正面对镜头丝毫不动摇的自然状态，以及那坚定的眼神，不就是自己想拍到的效果吗？但还没帅过3秒，あれすごい不自然よ。あと、その服どこから引っ張り出したの？バラすなよ。白明的高光时刻就被玉子弟打回了原形。虽然小兔子没有拍到很好的照片，但是还是受到了玉子弟的热情款待。饭后闲余时间后，白明还从小兔子那里看到了当初帮助过自己的救命恩人狼队长绿尾老婆婆。那时的白明还在过着四处游荡的生活，路过街边的一个店家给了他一碗肉汤，没想到是故意和同伙勾结盗走他东西的骗子。最终没了物资的白明饿倒在了路上，刚好被路过的狼队长看到了，于是在他们的帮助下，白明也活了下来。这就是白明和看着吓人却十分温柔的狼队长的故事。3人也是开心的畅谈到半夜。到了第2天分别的时候，白明提议让前来送饮料的飞鼠小哥给他们3拍1张照。第一次拍这样直面镜头的照片，小兔子却显得尤为不自在，但在玉子弟和白明的鼓励下，他还是勇敢的面对镜头拍了下来。撮りやすよ。はい、チーズ。却不想第一张自己入镜的照片，竟然是笑得最开心的时候。什么叫做明目张胆的绑架？作業を続行するまでですわ。何？あれって古参の人？这群被称作为老手的人都居住在一个名为蜜蜂馆的楼里，创始人就是这个不修边幅的老头。传说他为了创造这个馆楼，允许馆内的人鱼龙混杂，所以这里面的租客从艺术家到小混混都有，而老手则是指居住在馆中很长时间的人。此次绑架康居，则是因为康居受到馆内新人邀请前去表演节目，白明和玉子弟也前来准备观看。这时，一只松鼠慌忙的来告知，他们演出的舞台被馆内的老手给拆掉了。但等他们前去找楼上的老手理论时，却被一只恶狠狠的粉蜥蜴给拦住了。聪明的白明知道现在不能硬上，于是他带着所有人先退了出去。也就是这时，老手的人趁机绑架了康居。正当白明他们前去追赶着老手的人时，却被一个胡子大叔所拦住。他请白明和玉子弟来到一间酒馆，调制了可口的蜂蜜酒给他们喝。原来大叔是馆内的第2任馆长，他告知白明他们，当初馆内发生争执的时候，老馆长总会用一杯神奇的酒来化解双方之间的矛盾，但是他现在一直都没有找到此酒的配方，于是他想请求作为料理家的玉子的帮忙，找回酒的配方来化解这一场矛盾。为了救下朋友康居，玉子弟也答应了这一请求。他们来到了老馆长的秘密酒窖中寻找线索，但碰巧遇到了绑架康居的粉蜥蜴。在双方陷入一片混乱的时候，此时玉子弟上方的油灯突然倒了下来，所幸粉蜥蜴及时用尾巴接住，才化解了危险。但是他又随后将油灯砸向地面，然后乘机逃跑了。其实粉蜥蜴这群人并不坏，不信看看被绑架的康居的待遇。具は何ですの？刻み大葉と酒屋の麦味噌。瞧瞧，这是坏人干的事吗？几人像照顾小祖宗一样将康居搬来搬去，到头来当康居问道，他们这样做的目的是不是为了阻止演唱会时？いや、別に。じゃあなんで？だって俺らのこと無視するから。没想到根本不是自己想的那样，这群可爱的老手只是为了引起新人的注意，然后故意皮这么一下子，因为这里根本就没有所谓的坏人，也就是老馆长对胡子大叔所说的，蜜蜂馆中没有规定可言，他创造这个馆的目的就是让所有无家可归的人，在不违法的前提下都能自由无拘束的生活下去。而那边在玉子弟的研究下，白明也和胡子大叔带着治好的老馆长之酒来到粉蜥蜴面前。正如前面所说的，蜜蜂馆的矛盾没有这瓶酒所解决不了的事。最后和好的双方在康居优美的歌声中度过了一个和谐又美好的夜晚。这是一艘即将前往水底1米深处的玻璃潜艇，而驱动它的方式竟只需要敲响一面手鼓。不一会，只见清澈的河水漫过潜艇的上方后，一次成功的下潜行动就完成了。众人都沉浸在了美丽的水下世界，只有怕水的白明却出现了不适的症状。与其他人的目的不同，作为科研家的千是本着收集数据的目的而来的。看着开始松懈的打鼓手康居，小芊芊严肃地批评了他一顿后，然后立马回归自己的研究，只留下了一脸无辜的小康居。下潜至50厘米深处时，潜艇进入了水草地带。正当众人都做着自己的事情时，突然来劲的康居开始猛烈地敲打着手鼓。
随着鼓声节奏的加快，潜艇也开始急剧往下俯冲。身旁的玉子弟本想劝阻，但入魔的康居却根本停不下来，直到根樹それ以上ふざける気なら返してくれ。果然还是得一物降一物，即使十分不爽，但傲娇的小康居还是继续好好的敲着手鼓。水下景色虽是很美，但最可怜的还是躺平的小白明。当被小芊芊问到他在做什么奇怪的动作时，他却回答道：泳ぐ練習。穿过水草地带后，接下来就是最深处的岩石底层。为了庆祝下潜计划的成功，同时也为了缓解小芊芊紧绷的神经，玉子弟拿出了自己做的小点心。虽然躺着的白明显得那样弱小无助，但吧唧的小嘴还是挺能吃的。为了哄好面前的这对小冤家，玉子弟也是极力的寻找着两人之间的话题。他们谈到了康居游吟诗人的职业。康居说，如果千来看他表演的话，到时候可以给他写一首叙事诗。但小芊芊依旧是一副雷都打不动的高冷模样。然而正当吃饱喝足后的众人开心的准备启程回家时，敲响鼓声后，潜艇却突然不动了。即使康居再怎么努力敲打，潜艇还是纹丝不动。无奈小芊芊只能穿上潜水服，出去查看问题所在。但奇怪的是，他发现所有硬件都没有任何问题。而此时舱内梨花带雨的康居吓得以为是自己的错误。みんな一緒に死んじゃったら負けて出ようにも。所幸在玉子弟美食的安慰下，才得以平复情绪。这时刚上来的小芊芊却告知大家，由于古鱼潜艇自身的原因，他们可能永远也回不到地面了。听到这话的康居干脆一不做二不休，直接拉起玉子弟飙起了高歌。这时潜艇竟奇迹般的动了一下，于是两人趁热打铁继续高歌。随着歌声的环绕，潜艇的动力也越来越足，慢慢的一向高冷的千也加入了进来。此时潜艇开始直线上升，在白明的最后一唱下，潜艇也带着他们冲出了水面。夜晚，玉子弟和白明带着高冷谦来到康居的演唱节目上，看着门口脸红的小芊芊，本来准备收场的康居又回到座位上，因为他上次答应过小芊芊的，只要他来的话，就一定会为他舒唱一首自己的诗歌。论两个9厘米的小人是怎样砍下一颗竹子的。首先用刀劈出一道口子，然后准备好一把锯子，对着刀口的正下方水平切入，这样的话就可以产生一道小缺口。两个小家伙就按照这个方法继续粘贴复制，直到竹子上面出现一道大大的缺口，准备工作就算完成了。接下来只需要一个小冲刺，然后跳起来就是一脚。一个人不行的话，那就两人一起上，就这样你一脚我一脚的，总算是把竹子给踢倒了。最后搬不动的两人只能用滚的方式把竹子推回了家，因为他们准备做一个天然的温泉池。然而这一切都得从他们的温泉旅行计划开始说起。这天两人从报纸中得知附近开了一家新的温泉馆，没有半刻犹豫，他们立马来到了这家店里。但不巧的是，店内正在清洗中，因为之前一批组团的猫客人脱了毛，导致排水口被堵住了。于是本来满怀期待的两人只能失落的离开了。返回的途中，两人还是对泡温泉的事情念念不忘。他们想到了用岩石和木头自己搭建一个温泉，但工程都十分巨大。正当这时，眼前的一颗竹子吸引了白明的注意力，因为竹子的内空构造恰好就是一个天然的容器。他们砍倒竹子后，接下来只要用凿子慢慢将竹筒分成2半，然后架好一堆石头，用火将其烧红，再搭上水管。等到夕阳落下之时，火堆上的石头也被烧得通红。用钳子加上一颗放进刚刚灌好水的竹筒里面，只见底部先是涌出一股气泡，不一会整个竹筒中就开始冒出热气。就这样一个纯手工的露天小温泉就完成了。在皎洁的月光下面，准备几个小凉菜，再品下一杯小酒，舒适的小生活别提有多惬意了。这是一个萝卜千斤重的小小世界，因为对于他们9厘米的身高来讲，一条小小的鱼可能就是他们几个月的伙食了，所以对于吃的问题都一般不太需要担心。但是关于穿的话，大家还是会有所讲究，毕竟在这个不同物种共同生活的世界里面，由于体型的大小和构造不同，于是就产生了不一样的服装风格，所以每一件衣服都是量身定制的。作为小镇上万能小巧手的玉子弟，这天来到自己朋友小芊芊家，决定为高冷的千定制一件具有其风格特色的衣服。但是一开始就遇到了麻烦，因为玉子弟带来的布料颜色都太淡，没有与高冷小芊芊搭配的冷色调的颜色。为了不麻烦玉子弟，正当小芊芊还想随便选一种布料时，身后的白明却说道：今から染めればいいんじゃないか。力争追求完美的玉子弟也表示十分赞同，于是大伙说干就干，由白明和小芊芊出去寻找做染剂的材料，玉子弟则负责在家设计衣服的图纸。此时的他也会开启自己的终极认真模式，一遍又一遍地修改着图纸。这边外出的白明和小芊芊也找到了染剂所需的橡子盖子，采集完成后，两人又坐着小芊芊的小骨头开始返回。走在半路时，当小芊芊得知橡子的数量越多，染得越深时，于是两人又返回去带回来了更多的橡子。接下来就是忙碌的制作时刻。私は型紙の細部を詰めるから。染料调好了之后，只需将布匹在里面加热30分钟，充分搅拌上色后，
然后再晒干。在玉子弟精湛的手艺下，剪掉最后一个线头后，一件符合小芊芊的深色套装就做好了。どうかな。我ながら完璧だわ。这也让一向不爱打扮的小芊芊也甚是喜欢。为了不弄脏新衣服，傍晚出来送别玉子弟和白明的时候，小芊芊还舍不得穿在身上。等到夜深人静的时候，正当她打算品点小酒时，却突然想到一件事：生活总是需要点仪式感的嘛。微醺的红酒搭配着漂亮新衣裳，不正好是绝配吗？作为一名优秀的垂钓者，一次完美的抛竿是必不可少的技能。只见女孩蓄足力气，用力一抛，成功的钓到了今天的第一朵山茶花。为了前往著名的钓鱼圣地卡诺堪，凌晨4点钟，白明就带着玉子弟来到了火车站。随着列车长郎叔的播报，火车也准备发动，人们都陆续排队检票上车。ほい、2人分な。但检完票的白明上车才发现，自己和玉子弟的座位是连号却不连坐的。所幸细心的乘务员小姐姐发现了他们的问题，才把他们坐的3号换成了连坐的1号。当然，这个卖票给白明他们的粗心代售点，也被乘务员姐姐用小本本记下来了。补充好燃料后，火车也就正式发车了。由于来得太早，没吃早餐的两人只能到车上的食堂内解决。为了让玉子弟欣赏窗外的风景，贴心的白明还为其打开了窗户。就在两人欣赏着窗外的同时，列车已经到达了中转站卡扎西。这是一个以球茶而闻名的站点，因为这里的茶在喝之前都是用球状的瓶子密闭封起来的。带着玉子弟品完当地的茶后，他们继续踏上了旅途。下一站就是终点站卡诺堪了，期间则需要经过一条长长的隧道。由乘务小姐节点好灯后，车厢内也顿时明亮起来。在这安静的时刻，喝上一杯热气腾腾的咖啡后，白明发现身旁的玉子弟已经睡着了，于是他悄悄地拿走了玉子弟手中变凉的咖啡，默默地喝完后扔在了垃圾桶里，然后再买上一杯咖啡，继续回到自己的座位上安静地看着书。不一会，终点站卡诺堪就到达了。即使冒着大雨，两人还是披好了小雨衣来到河边钓鱼。但等过了3个小时后，两人还是一无所获。面对转凉的天气，于是白明准备先带着玉子弟回小屋休息。看着来到这里后如此干劲满满的白明，本来不喜欢钓鱼的玉子弟也是一直默默地陪在其身边，一路上都会认真地听白明讲着钓鱼的技巧。虽然自己老是会搞砸，但是耐心的白明也总会给他处理好麻烦。就这样蹲了一天的两人，最后以玉子弟脱钩一条小鱼而结束了钓鱼活动，还差点掉进了河里面，所幸被白明及时抓住了大脑壳。尽管到头来两人还是一无所获，但是一路上旅途中所收割的快乐却依旧是满满的。没有什么比一觉醒来发现自家的门出现在天花板上更糟糕的事情了，但偏偏就有人还能安然无事地睡了一宿。这本是一家鸵鸟蛋改造的理发屋，要不是蝴蝶前来提醒，里面的托尼可能还不知道房子已经倒塌了。蝴蝶走后，他才突然意识到自己已经被埋在里面动不了了。待って、ちょちょ、助けて。无奈的他只能继续睡觉觉，直到一只黄鼠狼经过这里，但他的第一反应居然不是叫黄鼠狼救自己，而是ダチさん、助けを呼んでくれませんか？いや、俺が助けてやるよ。在黄师傅的帮助下，成功将蛋屋翻了过来。于是为了报答自己的恩人，托尼执意要给他剪一个莫西干发型。それは別にいいんだが。面对一夜之间被大风吹倒的理发蛋屋，无奈又佛性的托尼只是叹了一口气，然后继续躺平在自己的小破蛋里，甩起小脚脚撒娇般似的抱怨了起来。得知黄师傅愿意帮自己修理后，他又立马蹦跶了起来。なんて親切な、親切屋さん。身为建筑工的黄师傅说干就干。正当他还在想着地基的搭建时，身旁的托尼已经把黄师傅适合的发型都想好了，果然还得是帅气的莫西干。按照黄师傅的要求，托尼很快就给他找到了适合搭建地基的地方，接下来就是寻找一些可用的木材。托尼却直接建议把自己的床拆了，原因是雨で溺れかけてから使ってないんだ。所有东西都准备好后，在黄师傅高超的手艺下，一栋翻新的理发蛋屋很快就完工了。激动的托尼赶紧跑去试了试自己的婴儿床，虽然帮助托尼修好了理发屋，但热心的黄师傅却不肯收取1分钱。于是托尼就将那颗固定在蛋底的螺丝钉赠予给他。等他把螺丝拿到会长那里鉴定，才惊奇地发现，原来这是一颗拥有年代的古董螺丝钉，再搭配他这个潮流的莫西干造型，简直就是复古与时尚的完美结合了。这是2只无家可归的小女孩，因为鹅毛般的大雪已经封锁了她们回家的道路，所以对于只有9厘米身高的她们来说，很有可能面临着被暴风雪吞噬的危险。但幸运的是，她们在附近遇到了一家酒馆，受到里面小女孩的好心收留。刚进没多久，白明就显得有点战战兢兢，直到一个人的出现。よく来たな、白明。今日こそ貸しの分、働いてもらうぞ。这个凶巴巴的女人就是这家店的店主，也是小女孩的姐姐。因为之前白明一个人来这里的时候，经常会和姐姐2人一起赌牌，
所以才有了被姐姐揪出来打工还债的这事。总算忙完回屋后，正当白明看了下玉子弟手里的牌，准备再次豪赌时，炭の洗い手伝え。さっきやったじゃないか。しあさって又の分被姐姐催去だよ。干活了。只见白明小脑瓜一动，表面上故意让姐姐来看玉子弟手中的牌，实则是借机嘲笑他的赌技低级，从而将他激怒。勝負だ、白明。てめえが勝ったらこの前の大将の分も負けを認めて、全額払ってやるぜ。这下既不用白打工，还有机会一次性翻盘了。这次赌的是抽筷子的游戏，规则是把一捆筷子套上一个木圈立起来，然后双方轮流按照搭档投掷的骰子数的一半进行抽取。如果骰子的一半是小数点的话，就当做1，每抽一根筷子得1分。最后如果圈落地了，就结束游戏并扣5分，或者只剩下3根也结束游戏。游戏一开始，白明和玉子弟就使用起了战术。酔わせて手元を狂わせるぞ。了解。机灵鬼白明不停地嘲讽着姐姐胆小，这可把憨憨的姐姐给激怒了，说着就摆出一副要大干一场的样子。然而没一会，自己就醉得不省人事了。所以最后在骰神玉子弟和白明的配合下，两人拿下了本次赌局的胜利。你以为赢得就光明正大了吗？然来千王白明早就在筷子上动了手脚，把筷子提前粘在了木圈之上。为了不揭起新一轮的大战，在玉子弟那了解到事情真相的妹妹也没有多说什么。不过还有漫漫长夜，依然是阻挡不了两个赌鬼的兴致。就这样，两人从黑夜一直玩到了白天。花見でいっぱいイノシカ町。直到姐姐玩不动了，才就此停止。此时外面的屋檐上也是挂满了冰柱，白明和玉子弟也换回粉色的外套，和酒馆姐妹俩做完告别后，在这皑皑白雪的世界里，两小只又继续踏上了回家的道路。一团巨大的棕色毛球拦在狭窄的小路中央，挡住了行人的去路。只见毛球转过头来，先払いだ。原来这是野外小路上的一只滴滴打猫。于是为了赶路的白明和玉子弟租下了狸猫司机，但是狸猫慢吞吞的速度使得着急达到目的地的白明十分不满，因为他今天打算去见一位十分重要的人，那就是曾经对自己有着救命之恩的狼队长。在当年白明流浪最落魄的时候，是狼队长带领着商队将他安全地送到了现在所在的城市。那时的白明还是留着一头红色的长发。趁着赶路的途中，白明继续和玉子弟讲起了商队的故事。这是一群由勇敢商人组成的部队，在没有贸易外出时，他们就化身为城市里的警卫团。那段时间，城里的盗贼团伙都会离他们远远的。而之所以商队会有着这么大的威慑力，全都是因为他们有着一位强大的统领，就是这位留着脏辫的时尚狼婆婆，就连尾巴也染成了潮流的绿色，因此也叫绿尾老。在她的护送下，每年商队外出时，总能让盗贼团伙吃不到好果子。而依照往年算下来的话，这几天商队刚好会经过白明所在的城市。由于城里有限高的规定，高个头的绿尾老会带着队伍从城外的边缘路过，所以白明才会一大早带着玉子弟来滴滴打猫，为了就是出城偶遇狼队长。听完白明讲了自己和商队的故事后，狸猫也不觉得加快了脚步。一路上的颠簸，等到达目的地时，也成功让两位小不点晕了猫。但更不幸的是，他们的必经之桥却因为桥体破裂导致被封了。正当白明陷入失落之际时，只见狸猫思索了一会，本着做一名诚信的司机原则，狸猫决定带着他们从桥下面的河道绕过去。但麻烦的事情又出现了，只见一块巨大的坚果石拦在了河中央，根本不可能跨过去。还没等狸猫叹气，白明就制定好了计划。只见他从包里掏出一块小的炸药放在石头下，别看这火药小的跟个摔炮一样，但它的威力可不容小觑。一声爆炸响起后，只见巨石立马被炸翻在水里。障碍清除之后，三人继续赶着路。等到达对岸之后，原本昏黄的天色也已经变得暗淡起来。接下来乘缆车坐到对面去就到达目的地了。当听到狸猫说缆车今天快要关闭了时，两个小短腿立马慌张了起来。老好人的狸猫只能又叹了一口气，然后叼起两只急得不得了的小不点，一路狂奔至缆车站。只见他用力一甩，两小只刚好赶上了末班车。可怜的狸猫为了几两碎银，可真是操碎了心啊！缆车也在月光下面缓慢地移动着。等到达对面山头时，也已经是凌晨时分了。两人点了一堆火，坐在了山头之上，静静地等待着商队的经过。随着初阳的升起，远处的光明中出现了一行队伍，这标志性的绿尾一看就知道是狼队长。白明赶紧卯足了力气，对着远处那支帮助过自己的商队大声呼喊。虽然嘹亮的回音并没有传到商队的耳朵里，但是白明却对玉子的说道：“能看到他们的背影，他已经十分满足了。”正在这时，玉子弟又想起了白明包里能发出巨响的火药，他们请来了缆车的工作人员星妈过来帮忙，将火药绑在石头上，点着之后扔出去，想以此发出巨响来吸引商队的注意。但是
最怕空气突然安静，虽然出了一点小意外，但巨响还是被商队听到了。正当众人以为遭受到袭击时，望远镜里面的一幕却让他们笑了起来。远处山头上，他们熟悉的小白明正开心地和他们招着手呢，辫子上还绑着白明头发的狼队长也是一脸欣慰地看着远处。狼队长走上前去，用自己独特的方式给予着白明回应。这一声响彻山谷的叫声，就证明着自己和白明之间永存的友谊。完成自己的目的后，白明就和玉子弟又回到了以前的城市。看着这一张张熟悉的面孔，是那样的有趣又恰到好处的温馨。这里已然成为了白明流浪之后的第2个家了。不仅仅有着众多的好友，而且和重要的人在一起才是最好的生活吧。